观音过此不肯去，台风到此扭头跑。无数次台风来势汹汹，为什么一到普陀山就转头北上直扑日本？据说在唐朝的时候，有一个日本和尚万里迢迢到中国的五台山取经朝拜，当他走进大殿时，被一尊观音像深深吸引。这尊观音宝像庄严佛光四射，和尚心生欢喜，即刻向菩萨请愿：菩萨呀菩萨，你跟我走吧，去东瀛教化百姓，度一切苦厄，救救那些非心的人吧。菩萨无语，寺院的老方丈表示反对：阿弥陀佛，老衲不同意。和尚心想，菩萨没有反对就是同意了，我一定要将观音像带回日本。于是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，和尚悄悄潜入大殿抱走观音像。老方丈大怒：小和尚，你礼貌吗？不问自取即是偷盗。和尚：是请，学佛之人不讲偷盗要讲请，我与这尊观音像有缘，我请他去日本何罪之有？方丈是个得道高僧，他知道自有因果报应，也就一切随缘放和尚离去。和尚连夜下山，日夜兼程赶回日本。来到浙江舟山群岛时，海面上空霞光万道，一片祥瑞，和尚顿时心情舒畅，赶紧租船渡海，心中正畅想着回国后接受万人瞻仰。突然海面狂风大作，黑色的巨浪把船打得东倒西歪，眼看就要翻船，和尚只好折返回岛。接下来三天都是这样，原本风平浪静的大海，只要和尚出海马上狂风暴雨，清澈的海水变成黑色的毒水。第四天，海面上更是泛起一朵朵铁莲花，和尚大惊失色，自知是偷盗佛像遭报应，观音菩萨不肯去日本，于是跪下诚心忏悔，就近建造寺院供奉。这座寺院就是不肯去观音院，从此普陀山就成为了观音菩萨的道场。后来人们还在菩萨不肯去的地方建造了一尊33米高的观音铜像，祈求国泰民安，台风绕道。